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：比喻共同决定的事，事后不得反悔。台湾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：三人共五目，日后无长短头话。比喻共同决定的事，事后不得反悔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